dran.唉，真羡慕这些有情人的，哪像我单身狗。就是你跟我分手的原因吗？好，算我贱。我是无处安放的妹子啊。买单。哟，这个前女友吗？来，把这个买了。自己不会买。现在这么小气，难怪单身。爸爸，我也先走了。哦，原来你们是一家人啊！我不认识他们，我不认识。那不行的，先生，你得先把单买了。耶！我这无处安放的魅力啊，真的是一天天的，开什么玩笑呢？我怎么会把老公呢？跪下。真的是吓到我，吓到，压死你，压死你，不敢忘记你。我这无处安放的魅力呀。没有关系，咱们七七五牛逼，然后我这两天就会去他的城市去种树，去他那里卖西瓜。然后今天谢谢我榜一橘子姐，榜二赵梦澈，榜三心愿妈咪，榜四叶秋，叶秋哥哥，榜五子哥，榜六，榜六是我的阿娇小波。宝贝们，我把他艾特在下面，咱家七七五的凝聚力，谁帮我以后你拿我双倍奉还，全部人能不能咱家七七五凝聚力给他点点关注，艾特在下方了，咱们全部给他点点关注。你那我就不怕说，谢谢你们今天帮我，谢谢。